嗯、这是我男朋友，我们在约会呢。苏老师，苏大山，你老行行好就陪我演了这出戏了吧？啊，谢谢。我还没演这出戏。呢。嗯。三小姐。 请你自重。哎，饿了，这脑子饿糊涂了，这人。朱念清。

你要让我放开也可以，你跟我回去，把话跟他说清楚。我刚才说的不是实话吗？嗯。你们是场很上打折的，是吗？你怎么是这种人啊？多看看去，哪种人？什么样是什么人你，你怎么能是这种人呢？你说，我为了你跟家里面人闹翻了，跟你来到厦门，你说过会好好对我的。 还说会做个好爸爸，你怎么说走就走，要去和那个女人约会啊？这孩子这么可怜，我到现在连饭都还没有吃，孩子跟我都还饿着呢。你说你怎么那么忍心，要出去拈花惹草？这婆孩子都有了还出去约会啊？就生气呗，你不是从小就只和我好的吗？为什么现在却和别的女人在一起？你说要是别人我也就忍了。 可他偏偏就是我最好的朋友，你们怎么能这样欺骗我？年纪轻轻的，真看不出来了。男人长成这样，花心的吗？大哥，你瘦，挺瘦的吧？怎么办？太多分了。三五爷，你先起来。我不。你想怎么样都行。先起来吧。 我饿了，我要吃 KFC。你、嗯、穿着，行，咱不看了，走走,走。我不冷。睡那也,也得穿着，还是你想看我接着哭？ 看你一直拿在手上，我还以为这衣服有多丑呢，这穿上不是还挺好看的。 我不喝碳酸饮料。哦，刚刚是我脑子抽了，但是你也理解一下嘛。要是他们都信了的话，这事儿我们就算是翻篇了。你也算是促成了一段良缘，功德一件呢，会有好报的。 我不需要。你哭什么？嗯哼，演戏嘛，不得情真意切吗？说实话。